沙漠科赵云还是沙漠科魏延，哪个好？各有各的好处吧，随便选一个吧，差不多。魏延也行吧，魏延进鏖战厉害一点，赵云也行。过河拆桥，你奈我何？赵云是能苟，但魏延鏖战也能苟。在所不辞，顺手牵羊。没杀。何知取长息，心转悲怆，可以当气？远望。没杀。可以当闪。九。杀。闪。高不高的，还是要看情况。谁能挡我？杀神挡杀神，不怕死，佛挡杀佛。就尽管放马过来。你要乱舞吗？百鬼众魅，此战如有你我一人在此，好，又他妈要打狗子，有去无回。大哥，斩之不断。焚之不燃。亮亮亮亮亮亮！闪！闪！金金绝杀，助将军一战。大勇若怯，大智如愚。有兮明兮，应无形兮。智能及物，余足全生。两个塔，你我兄弟并肩，谁人能敌？定可一战而擒。此战如有你我一人在此，何惧华雄？定叫他有去无回。过河拆桥，你我兄弟并肩，谁人能敌？定可一战而擒。明都不打，又来了，又明都不打。别救，谁救谁傻逼。经典的名字不打，经典名字不打。北海仇恩，神庭酣战。就让你试试我的铁吉利骨朵，无中生有，金金绝赏，助将军一战。杀！冰凉寸断，桃源结义。
不善于千里袭人。愚者千虑，尚有一德。汝等看好了，顺手牵羊。这就是自作高单嘛，觉得压按键。就让你试试我的铁骑力骨朵。上，紧紧绝杀，助将军一战。魂魄为吾所及，汝何以能救？受极有无探囊取物。雷杀，他穿了以后谁没事干就火杀你了，不再穿了。我的烂庞德，我他妈的又没人吃菜，他他妈的一会儿有火山就打你了，胆子壮了。一刀杀人，一开始动杀心了，这巡游要干你了。北海仇恩，神庭酣战。对，火杀。我的使者，彼之魂魄皆可为吾。这你妈没人吃菜的呀，要不我吃了酱炒粉。周瑜，你他妈心真大！九，魂魄为吾所及，汝何以能救？痛苦吧，在仇与恨的地狱中。决斗，无懈可击。就让你试试我的铁骑力骨朵。周瑜，你他妈心可真大！我他妈想吃菜了，我吃菜我让他俩去打吧，我不吃菜这个逼老打我怎么办，是不是？他妈吃了去他妈紧紧绝杀，吃了他俩就吃了他俩就去打了，技能及物余足全，吃了我去干这个周瑜。妈不吃你搁这装什么逼呀、啊、没事，他会把组织杀了的。
解锁连环。斩之不断，焚之不燃。六息之魂魄皆可为无所用。闪电不善于千里袭人，吾等是太轻敌了。我他妈的都吃菜了还要打我啊，挺牛逼的兄弟。顺手牵羊杀闪，世界之外有一个等待，倒数的爱，黑夜慢慢散开，借刀杀人，破刀给他没用。驰骋疆场，快意恩仇。是一束光，把世界都照亮。让我们笑着去流浪，家就在天空的心房，像钻石珍贵的希望，在心底，在蔓延，在绽放。因为他有可能看桃园的。变成徐华，你怕不怕啊？反正你打我，我就送位了。我他妈吃菜了，你还要打我？我不送位，送什么？还惯着你啊？我他妈都吃菜了，你还要打我？我必送位啊！北海仇恩，神庭酣战。我他妈都吃菜了，你还要打我？我他妈的不干你干谁？都他妈吃菜了，你还要他妈的在搁这装逼？看他打不打你，反正他不会打我，他被劈死了，操！谁叫你他妈不动手了，活该！谁让你不动手了，被劈死吧？谁让你他妈不动手？捐狂傲骨，所向披靡。你等看好了。
等看好了。少，你意待老。在心底，在蔓延，在绽放，渺小而执着的倔强。北海仇恩，神庭酣战。豪情，方清先将军本色，我嘚瑟，嘚瑟吗？谁说打不过的？助将军一战，说打不过的，说打不过的不办个卡吗？不羞羞耻吗？我嘚瑟，说实话，我要不吃菜，其实恶心的是周瑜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的防御很高，我还有胃炎，我要不吃菜，恶心的是他，他还在那嘚瑟。只不过有荀攸，我就吃了。我要不吃菜，左慈不吐菜活着，恶心的是他，他我亮萨摩克胃炎，你说人家打谁？人不打你周瑜，打谁呀？肯定打你嘛，搁这嘚瑟。嘚瑟你妈嘚瑟，来一首这个。就这个。对面太菜了，对面跟我比哪个人不菜？你这话说的，你们总是说对面太菜了，我就问你哪个人跟我比不菜？你告诉告诉我。跟我比都菜啊，那能不菜吗？是不是？你告诉告诉我，哪个人跟我比不菜？麒麟出世，你也就口嗨一下吧。江心东吴也。杀。魂兮明兮，魂犯无形兮。他为什么要天意啊？我这里如果是个 Q 点的那个三剑两刀呢？如果是个 K 点的借刀杀人呢？你就该说应该先杀。因为你站在上帝视角，知道我是一个小脸子闪。如果你站在上帝视角，我手里是个 K 脸的借刀，或者是 Q 脸的那个三剑两刀，你如果说他先拼，你又该说他菜，他他妈不先杀，是不是？拼输了怎么不 K？ 拼输了他压不了血，他要压血的。他个别错管，要红杀你了。陪着你，就是陪着我。柳兮明兮，鹦鹉行兮。大勇若倾，大志如云。回味之后。闪！雷杀！雷杀！就算是孤身而活，就算是无畏执着，就算明知你是你，而我是我，志定天下，彼之魂魄皆可为吾所用，愿成父志，忠谨共谋天下。魂魄为吾所及，汝何以能久斩之不断，焚之不燃？杀！
存入心底。天下已三分，我的使命已结束了。反复铭记，一个娘有啥好不义的呀？麒麟骨朵威震射敌。再说我也没亮。我一招铁麒麟骨朵。铁锁连环。仿佛兮若青云之碧玉。过河拆桥，天荒地老，已不见你。南蛮入侵，暮暮与朝朝，这一份情永远难了。原来是还能再多拥抱。一只魂魄皆可为吾所用。不知道打样不打样，一会儿再说。倾力为国，算无一策。竟然不保他。兮明兮，应无形兮。决斗。好，那怎么打？魂魄为吾所击，汝何以能久？机巧谋略，我皆不输于你。曾经拥有，斩之不断，焚之不燃。已不见你，暮暮与朝朝，这一份情。有兮明兮，应无形兮。我先这一支笔看一下，笔之魂魄。我先看看八号是什么。为吾所用。看吗？看着就烦。斩之不断，魂魄为吾所击，汝何以能久？愚者既出，智者何存？杀！
镇守青阳。铁锁连环，九雷杀，喝酒找醉，今夜不飞不归，真的爷们儿拿命搁着，开瓶直接吹，别害怕麻醉狼狈。有兮明兮，应无形兮，欲知魂魄皆可为吾所用。我心满意足，不可能输。红白一起对，伟大英雄流血不流泪。不许你一瓶二锅头还不飞，随便你能管多少我也奉陪。打算没办法啊，那咋办？那我总不能让他收了呀。那我不可能让他收了呀。没办法，这种局只能他妈吃菜，不吃菜就恶心的一逼。这种局他妈只能吃菜，没有辙。你不吃菜，你妈的都活着。对你，看他是不是庞统的，他是庞统的话，他机会还挺大的。他没魂，还能打一打。啥用啊？这不都是我的吗？是不是不该杀他呀？但他可能没有红了。魂魄为吾所及，汝何以能久？挂闪电吗？
已是没遗憾。病入膏肓，余下猛药。酒杀斩。相识只伤心人生，相恋只知多怨恨，更爱你更多一份痛心。终于今天不再等，终于今天不再问，乐不思蜀，望着泪眼做罪人。无论是爱与被爱，也是寸步难行。风急雨劲，哪可守得稳痴心。我吃了两次菜，我都赢了。哎呀，我断杀了，不好意思，你谁叫你留了个杀？我吃了两次菜，我都赢了，吃菜又何妨？一去无返。吃菜又何妨？所以该吃菜就吃菜啊，不要把局面搞得那么复杂。